中国我说采取方，多么古老的话题，有悲伤常在，多么古老的话题，有悲伤常在，在那片土地上，没能造势，红颜薄命，难能愤懑不已，唏嘘感叹，刘三姐，阿斯玛，天仙陪天涯歌语，十位扮演者堪称十大美人，还有成千上万的佳丽粉黛，纷纷吹着陨落在毛的新社会，或疯癫失职，或英年夭亡，把人变成鬼，他们的命运比白毛女还要悲惨，不在这边常来那边活，比翼双飞在人间，不在春季到来绿满窗，马铃儿响来鱼鸟儿唱，只有北风吹雪花飘，那个雪花飘飘，无比寒冷严酷的世界，最重的蹂躏伤害，为什么首先落在美丽女子身上？在一个贼我无情的时代，暴风骤雨的花朵最先凋零摧残，它们在溪里游过游舞，好似夜莺和白灵鸟，襟上银枪，老娘欢快，有那么忠贞勇敢，火烈炙热，为了爱情与幸福，勇敢地冲破一切落网筹盘，却冲破不了现实的牢笼河岸，多么忧伤虚幻。而自嘲不幸与悲苦的莫老爷与玉皇大帝，能盘踞在天上人间，死亡与毁灭夺取一代代造物，引起香消玉损，但夺取不了人们对爱与美的追思怀念。